这个天坑为何是所有探险家都想去的地方？今天我们要去的洞穴是拥有小云南虫谷之称的天坑。相传天坑下方曾有古人居住，他们在下面耕种劳作，自给自足，而在天坑的上方还放有石敢当守护。这一切的谜题都让这次的探险增加了很多悬念。我们先用航拍环视整个天坑，发现它四周绝壁，无任何可以徒手下降的地方，所以我们不得不利用绳索技术进行下降。天坑的深度大概在200米左右，上半段还好，还有一些树木和岩壁做参照，但下半段就开始让人心跳加速了，将近100米的一深到底，四周没有任何参照物，只能看到坑顶那矮小的树木。下到底部之后，底部大多以藤科植物为主，而洞道还在继续向下，地上全是蛛网，感觉我们像进了盘丝洞，难不成里面还有蜘蛛精吗？沿着这个大斜坡走到底部之后，就可以看到古人生活过的痕迹，一个古老的猪槽，好几个能煮大锅饭的灶台，这个灶台真的很独特，呈现的是一个 A 字，这里还留下了一个簸箕，一个什么？一个篓。整个底部都是各种各样大小的灶台，也不知道当时下面生活了多少人。就在这时，我好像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，让我们不得不停下探险，快速往回撤。谁是女子不是男，我是依依，下期见。